位先进各位来宾，大家好，欢迎大家参加这次第6届海峡两岸森林经营研讨会。我是这次的报告者，我叫洪玉琪，我来自中兴大学森林系大学部的3年级。我这次的报告内容是以 SAIS 空间资讯技术探索台湾游山空间分布之秘，以及它的富裕的可行性之评估。首先来介绍一下中兴大学，它是位在台中市南区，这是它在台湾的相对位置。再来是大纲的部分，总共分为前言至预期成果5个部分。首先前言就是现在生态气味模拟呢，被许多国内外研究使用，运用在动植物的空间分布。再结合 3S、GIS、GPS、RS 的资讯技术，它就可以整合了空间的环境因子，就可以知道我们动植物的空间分布。再加上我们的生态气味模式，就可以来预测我们物种的潜在分布。再来是近几年来，台湾呢也会开始注重奇异度以及多样性，开始赋予许多种濒临绝种的动植物，例如像台湾水华山、清水圆柏、台湾油杉等。然后这次我们的目标台湾油杉，它之所以繁衍困难，是因为它的有效种子率小于我们的10%，加上它的天然生育地非常的稀少，所以它的授本是非常的不容易的。因此，我们希望这次可以使用我们的 3S 多变量统计技术，加上环境的变数，然后就可以知道我们台湾油杉的生育条件。因为现在目前台湾对于台湾油杉的研究都着重在于它的育种方面，少数以那种环境因子结合 3S 多变量的系统逆向操作，然后找出它的潜在分布的位置。所以希望我们这次的研究能够提供后续的研究及保育物种的依据，也可以检测不同的假说。然后再来是，我们也希望我们这个模式也可以提供其他珍稀物种的潜在分布的推估。再来是我提供我们台湾油杉，它可能影响它的单一因子有湿度、日照时间、阴雨天数以及它的温度。以及现在有许多假说，为什么证明解释说为什么我们台湾油杉是呈现南北两端的不连续分布。例如像金平市，他认为就是在台湾与大陆相连的时候，油杉之分布是呈现辐射状式分布，然后在台湾与大陆，就是因为台湾海峡线落之后分离之后，然后才会呈现现在台湾南北两端不连续的分布。这是它的示意图。可是问题是，这个假说还是没办法证实为什么我们台湾油杉没有在我们中部分布，就是它没有具体的假设说为什么。这是第2个假说。第2个假说是因为台湾油杉在台湾南北分布的基因其实是不同的，它们其实是亲缘的关系，所以这个结果显示台湾油杉之族群基因与它的地理隔绝是有关的。第3个是，其实台湾中部呢，在晚更新世跟全新世时期呢，有非常小比例的台湾油杉的花粉。但是呢，在这个时期是禾本科以及亚热带森林的扩展，它们扩展的非常的快速，以至于我们台湾油杉在这个竞争中是处于劣势的，所以才可能造成我们台湾油杉在中部没有分布的原因之一。在进行我们的研究物种，我们研究物种是台湾油杉，它是台湾的冰河决议植物之一，它仅分布在我们北部的平林区一带，以及我们的屏东大武山地区，呈现南北两端不连续的分布，被 IUCN 评定为濒临绝种的等级。简单介绍一下 IUCN 是国际自然保护联盟，它依据地区以及物种，然后来分定9种不同的濒临绝种的等级，而我们台湾油杉是位在濒危的等级之中。在台湾油杉最大的特色是它的球果呈现长椭圆的柱状质地。这是我们台湾油杉的示意图，这是它的全株，这是它球果的照片，它2列互生的叶，以及它的花。再是我们研究区域，我们研究区域总共分为2个部分，第1个部分是坪林台湾自然保留区，第2个部分是大武山台湾自然保护区。在 PPT 上可以发现这2个地方的海拔年均跟平均降雨量。再是坪林地区的纬度以及它在台湾的相对位置。再是大武山的经纬度跟它在台湾的相对位置。再第4，材料与方法，我们分为收集资料、资料处理以及模式的建立跟模式的验证。这个是4个方法的整体流程图。
第一个部分，我们收集资料，总共分为相片基本图、数值高层模型、SPA 多光谱卫星影像以及样物的现场定位。这是我们用 SPA 所拍摄的平行区图，以及我们所需要的平行区的放大图。再来是我们用 SPA 拍摄大武山地区图，这边是大武山的放大图。这是我们使用的 GPS 的工具。再来是资料处理的部分。首先，我们使用相片基本图来处理我们的零谱线数化。再来使用 DM 的资料，以及结合那个 ERDAS Image 系统，然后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的海拔、坡度跟坡向。这是我们坡度的公式，以及我们坡向的公式。再来是这个是网格相对位置的公式，它是结合零谱线数化跟海拔，可以知道我们的坡面位置。再使用海拔跟坡度，我们可以知道我们的地形曲率。再结合坡度跟地形湿度浅示公式，可以知道我们的地形浅示指标。再是使用 SPA 多光谱卫星影像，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的直升指标，以及使用直升指标 NDVI 的公式，就可以计算出我们的 NDVI。再是使用样物的现场定位，我们就可以知道平林油山跟油山样目跟它大武山的油山样目。将这些资料全部放进样目的选取跟图层的叠合及切取。在进行样目的选取的部分，是依据前人的研究，将主体样本以至少3倍的比例选取我们的样本，然后再采取那个随机分散的选取样本，以避免样本的空间自相关。再是图层的叠合及切取，我们是使用台湾油山样目的图层跟片数的图层叠合成为我们的 GIS 资料库。再使用我们的软体，分别切取我们的目标物种区块跟树种之互补区块。再是443模式的建立，主要分为 DT、MassN 跟 Domain。DT 抉择数呢，它主要是收集分析者认为与决策有关的变数，再将这些变数变成我们的门槛值，然后来分成2个不同的族群。反复这个动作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完成我们资料的分类方式跟预测。这是它的树状图。根节点的部分是我们的资料，再依据不同的门槛值分为不同的终结点，就是结果是我们业节点的部分。再来是我们的 MassN 最大商值法，它是使用已知的不完整资讯探寻我们的最大乱度，并评估目标物种的几率分布。它是目前我们所知适用于我们知道的分布模式类型之中。再来是我们的 Domain 它主要是减少密集取样点的误差影响。这是我们 Domain 的示意图。再来是我们的模式验证，主要进行模式验证是因为我们要评估我们的模式的精准度的高低。我们模式验证主要采取下列2个，第一个是卡法系数，第2个是实验设计。模式验证呢，影响模式验证准确高低，可能会有以下的5种方式。再来是我们主要卡法系数是用我们建立2乘2的混淆矩阵。然后再将这矩阵的数值呢带入我们的卡法系数的公式里面，再依据卡法系数的值，将一致性的表现分为5种等级。再是实验设计，实验设计是针对不同的模式方法、建模、验模样本的数量等等的组合产生之实验设计。但是最后是我们的预期成果。我们这次的构想就是找出台湾油山究竟有什么生态的特性，以及它的独特的分布形态，然后希望用这次的预测呢，能够找出台湾油山的适合生育地，然后提高它的存活几率，然后增加族群的提高它的机会，也希望让更多人对于生态保育这一方面有更深一层的认识，也认识我们的台湾油山跟其他生态的重要性。最后呢，我们也希望这次我们的模式能够应用在其他的珍稀物种上面，例如像台湾穗花山等等，提高台湾的富裕率，以及台湾濒临物种绝种的灭绝压力。我的报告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好，谢谢王主。不晓得在场各位专家对这个台湾油山的分布的这个方法有没有什么样的看法跟建议？阿七。从做的研究方法，内容都
相似。那么现在有一个共同的问题，就是你们在做这个这些物种的空间预测的时候，都用了这个遥感数据，对吧？都用遥感数据。那么其中主要好像是用那个 NDVI， 那么把它作为一个变量，作为一个变数，就是它作为一个变数放到里边去做预测，这为什么要放这样一个变量？那就是因为你的最终研究目的呢，是不是要把这样一个物种的分布规律在空间上做一个潜在的，比如它的潜在的深近做一个预测，对吧？做一个划分。但是有了 NDVI 在里边呢，这个 NDVI 就成为一个实在的一个物种的分布的一个表现了。那么这样的话，你把它作为一个变数放在里边，又用它来作为预测这个物种分布呢，我觉得是不是不太合适？因为以后比如说即使有潜在的地块适合于这个物种，这个潜在的地块它是一个没有植被覆盖的地块，那么这个时候那个 NDVI 它是一个很低的值，那么这样的话，它的指示性那可能就是一个非常不适合这个物种的。但是因为它比如说是一个开垦的，但实际上那一块是人工开垦以后，它没有 NDVI 了，但实际上那一块可能是这个物种的很好的一个生存地块。但是因为你 NDVI 放到做一个变数了，这个就是不是就引起这个你的预测的结果的偏差吧？我们会使用许多的资料，然后作为那个互相相关的参考因子。像我们可能会一开始会先用比较简单的那个环境因子，例如像海拔、坡度之类的来预测，然后可能也会参考我们的 NDVI。然后如果当它那边是裸落地的时候，我们也是会进行我们的就是环境因子互相的参考。反正就是那些资料都是互相的参考，只是说你可能会觉得是它会影响我们的准确性这样。对，因为还有就是你的物种的前边呢，对它的生境的生态习性的一个分析，生态环境的一个分析。实际上你的分析有没有对你后来的选择这些指标有个指导性？因为你的前面它的影响它生长的几个主要因子，湿度啊、降雨啊，那这些，但是最终这些因素又是怎么考虑进去的？我们有些是参考一些前人觉得就是台湾油山为何会分布在这些地方，就是可能像湿度之类的，它是对于就是它台湾油山有很大的影响。然后像它现在所在的是坪林地区跟我们的大武山地区，这两个地方它其实湿度其实都算还蛮高的，所以我们有可能将这些因子列入它的影响考量性，有可能是参考这两个地方，它有可能相关性，然后我们来列入我们的台湾油山的参考值里面。好，这还有后面。那个最后你用这两个建议做了模式以后是吧？这个模式你推到全台湾的分布上的你说全台湾的图吗？对。目前是台湾油山，目前没有。没做出来是吧？没有。好，由于时间的关系，我想刚刚两位老师谈的大概就是说，你要把那个台湾油山的那些习性放到你的里面，当做是你选择那些重要因子的指导，那是很好的建议。好，我们谢谢一下洪一起，好，谢谢。那接下来，下一位要报告的也是我们王凯老师，中兴大学的团队，是由赖维凯要来报告物种分布模式在长短距燕膜样本上面的推测效力之评估。我们给他一点掌声。